就花最少的钱能给孩子把病还给治了。但是说的，你作为你自己养猫，你没有经验的，你猫生病了，你只能往医院跑。但是大家也都知道，现在医院是怎么给猫就是收费的，大家也可想而知。所以就多些理解。要说是说的，如果收费用不高的话，也就给治了，你知道吧？回来都实在没办法。回来我说，我一给我打个电话，我说你就回来，咱自己治吧，你知道吧？对不对？咱自己买药，那用不了多少费用，你知道吧？你争点气啊，孩子，早点好起来。回来之后，那个主接你回去，你知道吧？猫多好，你知道吧？所以就是啥呢？向来都是咱的辅助，就是领养人养好一只猫，就是有困难跟咱基地说，你知道？大家说是不是？那就多些理解，你知道吗？向来我的就是救助理念就是啥，对猫不对人。其实也是想通过这样